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序号是多少？好，现在开始第1到3题，每题你会听到一段话，请在低声后复述这段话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. 早上，我从衣柜里拿出新买的衣服，对着镜子试了起来。一回头，发现5岁的女儿正在身后看着我。于是我高兴地问她：“妈妈穿这件衣服合适不合适？”女儿从头到脚仔细地看了看，然后说：“衣服很合适，可是妈妈需要再高点儿，再瘦点儿。”2. 现在社会上对机器人有很多疑惑，有人认为机器人应该无所不能。这些朋友是从电影、电视或小说中认识机器人的，他们眼中的机器人是神通广大的万能机器。当他们看到现实中的机器人时，会觉得很失望。他们认为现在的机器人太普通，形状也不像人，不能称之为机器人。3. 我父亲是教育家，
他从不把成绩单上的成绩看作是衡量孩子的最重要的标准。他经常说，人的能力和特点是不同的，有的人擅长数学，有的人擅长语文，有的人则动手能力强。重要的是，家长和老师要尊重孩子，要发现每个人的特点和优点，不能让孩子产生人有高低之分的感觉。好，现在开始准备第4到6题，可以在试卷上写提纲，准备时间为10分钟。
准备时间结束，现在开始朗读第4题。第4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5题。第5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6题。
好，考试现在结束，谢谢你。